小的时候呢，一冻感冒了，一咳嗽，嗓子不舒服，老妈啊就会给我做一个炸姜，嘎嘎的香啊。首先呢，选姜要选这个带土的，不带土呢容易被啥东西熏过啥的，带土的比较安全。怎么看新鲜呢？你看那个小芽长出那个鲜芽了，这种的比较新鲜，给它放入凉水盆中啊，给它搓洗干净。搓洗干净以后呢，再给它搓一遍。搓完以后，你看这小姜芽白哇哇的，看没有？哎，给它洗干净的，看这小姜芽啊，看，哎，这小姜芽完了呢，给它顶刀啊，切成薄厚均匀的小片儿。切成小片以后呢，热锅淋油，油温达到50%的时候呢，把这个姜片啊放里头炸，炸的它这个边儿啊卷起来了就好了，捞出来。我的作品里边呢，已经做500多道家庭美食了。当你不知道吃啥做啥的时候呢，你就到我的作品里边啊，扒拉扒拉就完了啊。所以说呢，你还是先给我留个关注吧。要不你哪天需要参考，想翻翻视频，你上哪儿找我去？你不干着急吗？捞出来的姜片啊，放入无油无水的锅中，加入凉水，加入老冰糖，小火慢熬，熬的它起大泡，快黏糊了就 OK 了。哎，对了，小时候为了吃这个炸姜啊，跟老妈面前装咳嗽，哎，装感冒了，让老妈给做着吃。老妈做完以后呢，还得看着我多喝2杯开水。看到这儿了呢，你要是能照屏幕再给兄弟杵2下，那您就更讲究了。我谢谢您了，赶紧收藏起来吧。